全油管最快新闻，据澎湃新闻报道，10月1日，安徽金鹰航空俱乐部一架飞机坠落，机上有乘客。肥东县应急局人员证实，飞机坠落地点为养牛场，而俱乐部人员称因违规停业整顿导致事故发生。该俱乐部人员表示，不清楚网传的一男一女的伤亡情况。目前，该俱乐部已暂停运营，正在接受整顿。事故原因仍待调查，详情请关注后续报道。订阅新闻极速递，最先知晓天下事。